在开始之前，如果你对学习口琴感兴趣，欢迎报名阿耀的网络口琴班，截止日期是4月8日。预知更多详情，欢迎浏览资讯栏或 WhatsApp 0197595086进行询问。欢迎来小道政治，我是启耀，今天和大家聊聊这个女生穿红十字会衣服那边喊 suck it 的事件。这样事情呢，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发生什么了。OK， 不要问我能不能把那个影片放上来看。OK， 这样事情不是很好看，不是很得体，我就不放了。但是如果你没有看过，我简单概述一下，就是呢，有两个应该是马来青年呢，他们就突然间发现到啊，路旁有一辆车，红色的车呢，里面有一男一女。OK， 都是年轻人。然后呢，这个女的应该是光着她的那个穿着的衣服，就是红十字会的衣服，然后应该是露大腿什么，然后就坐在那个男的上面那一边。然后他们就很好奇咯，他们就跑进车那边，哎，爸爸，就很正常嘛。而且那个男的车 window 是 down 了，你懂吗？在光天化下 window down。然后那个男的呢，就讲，哦，你 suck it。但是他们的姿势呢相信是在车震不要问我车震是什么自己去找 ,OK, please。所以这样事情，然后那个男的那两个年轻人我相信又很尴尬，就是他也没有想到他会发生这样事情，然后就讲了下次呢请把那个窗口呢粘那个钉的 ,OK, 不要给人家看到。然后本来呢那一个事主啦 ,OK, 那个年轻的男的他就叫他把那个 video delete 掉。结果没有想到呢，这两个人呢真的是好事到啊，就是说真的是要找事做，就把他放上网，然后就红起来了。Okay, 你要讲这件事情有错吗？两点啊，真的有错两点。第一，就是我们不能够确定这个女的是不是未成年。Okay, 其实如果是成年的话呢，她顶多是伤风败俗吧。Okay, 她没有真正的什么法律的问题，顶多是在我们这个穆斯林为主的国家比较敏感啊，甚至是华人啊，像我这年轻人也很难接受啦。所以这个第一样事情，如果那个女的如果她是未成年的话呢，就是刑事罪了。Okay, 所以我们现在这个男的等的是被人肉搜索了，网民的力量是很强大的。如果被搜出来呢，我觉得这样事情就很大条了，这个女的分分钟的身份也会曝光，我觉得对她的影响会是蛮深的啦。OK, 还有一点呢，就是这个红星约会真的是很衰。我跟你讲，这种事情发生了，发生车震这种伤风败俗的事情了，什么制服被穿上呢，都是蒙羞的啦，这是那么衰小，刚好是红星约会的衣服被穿上。你想看，如果是哪一个校服，哪一个学校校服被穿上，完蛋，那个学校的那个校长不知道交代多少事情。如果是你想看行动党的这个衣服被穿上，哇，也是爆炸，所有马来人开始骂行动党哦。如果是伊斯兰党的衣服啊，有这种这个青白色的，哇，更加够力，就这些上升到那种种族的课题了啊。OK, 题外话，这就是我觉得纯粹是红星约会很水小，也不懂这个女的是不是穿她姐姐衣服，还是她是红星约会了。OK, 回到来呢，很多人要去检讨说啊，到底是我们教育制度发生什么问题啊，学校犯什么问题，是不是要给多一点性教育？但是我自己觉得，其实最应该要检讨的是这两个把这一个影片放上网的这些年轻人。Okay, 很多人会去检讨这两个一男一女啦，但是其实我觉得这样事情有没有更好的处理方法？是他们在光天化日下做这种事情呢，是伤风败俗，是很不应该，尤其是什么他们马来人叫 menjolok mata, OK, 非常刺眼。我觉得更应该的处理方法，不就是把这个影片交给警局，让他们去把这两个人的 identify 出来，然后解决，那不就好了嘛，对吗？现在呢，你这个影片一放出来，第一，这一男一女是逃不掉的。如果这样事情稍多几天呢，身份一定被爆出来，然后呢就开始检讨了啊，这个一男一女的家长是谁啊，他们有没有看他们的孩子的啊，他们真的是呢弄得他们没有家教，就会引起到一大堆，可能他们的亲朋戚友就会开始攻击这些家长什么，我觉得其实会连累到很多无辜的人啊。 OK, 然后呢红星约会也给你搞进来了，因为红星约会是一个很大的组织哦，他只是穿上红星约会的衣服，其实就可以给红星约会带来一些很不好的印象，所以你会牵扯到整个那个 NGO 组织进来一起介入。然后你也知道这样事情就有很多的那种网红啦 KOL 是什么，他们就开始做梗图，我觉得纯粹他就变成是本来是一个社会的一个新闻，变成消遣娱乐，一直不停的被消费，但是他们却没有意识到这些消费会对于那一个当时那两个人有伤害。我不是讲他们没有错，但是
他们有错之余，有没有必要要承受这一些攻击和这些谴责呢？啊，他们也没有叫你去拍他们嘛，所以你其实去拍他们，你又放上网，那个男的已经叫你删除影片了，你不删你放上去。我觉得这两个人如果事情闹得很大，有造成不必要伤害的时候，这两个人是否也应该要承担起责任呢？啊，对不对？其实我觉得社会的那个专注力呢是有限的，我们关心任何的议题都有限，何必我们要把大家那个这个东西呢拿出来博取大家的眼球去关注这样事情？我觉得它纯粹是一种给它当成是消遣娱乐的这种没有什么太有意义的这个内容了 ，OK。所以我觉得，如果到最后要检讨呢，我觉得这两个放影片的这个青年呢，也应该要好好的反省一下哈，不要为了自己的娱乐，还有其他人的这种娱乐呢，就拿出这两个人啊，虽然是做错，但是拿来放出来啊，一起去攻击他们，甚至是他们的家人。OK， 这期先要正式聊到这边，喜欢的话订阅我是阿耀，我们下期见，拜拜。